好，那个咱们开始吧。到八点了。大家好，我是刚刚回到纽约啊。这个先跟大家道个歉，那个昨天刚回，然后昨天去打了这个疫苗的第三针和一个这个流感针，结果疼了一晚上，这个浑身腰酸腿疼，跟重感冒似的。那理论上不应该啊，因为打了感冒疫苗了，但是就是免疫反应哈。这个所以今天状态不太好啊，向大家道歉。那我们还是这个回到我们的这个话题内容哈。顺便说，今天是这个美国的感恩节啊，我也感恩大家啊，我们一起来这个推动中国科技产业乃至全球科技产业的发展啊，很荣幸跟大家同行。那我们今天的内容呢，这个我先要呢把整体的内容啊这个捋一遍啊，就是因为大家都知道我们一直要做个一般都会做个回顾。那这个这次回顾呢，不光是上一次课的哈，还包括我们整个的课程的回顾。那我们都知道，这个我们整个课程呢是这个最后年底哈，叫十大科技产业生态。那十大科技产业生态呢，我们讲到第六个了哈。这个前面三个是大数据、人工智能加云计算，就是我们叫智能无所不在啊。第二个是人工智能、机器人和自动驾驶啊。我们讲这个特斯拉也是个机器人公司哈。这个因为一个是虚，一个是实哈。那这个另外一个是VR、AR 元宇宙哈。这个是虚实结合，因为有 VR 有 AR 对吧？那么这些呢，其实是现在这个我们叫数字科技哈，这个这一轮潮流里面最明确最突出的技术啊，所以我们说这是技术进步哈，这个给大家讲三讲啊，这技术进步带动的这个产业变革。那后面呢，这个我们又讲了先进制造啊，包括和 3D 打印和这个工业机器人的关系哈，我们知道呢，这个其实这里面就很有意思哈，就是我们一般如果你只是孤立的去看企业呢，很多时候会忽略掉这个制造部分啊，因为很多企业他说的都是我的产品、我的服务啊，他不会告诉你我的制造。但是呢，这个我们一直这些年在强调呢，就是中国优势呢，其实叫产业侧创新，对吧？这个产品侧是科研研发，产业侧是这个量产和市场，那就制造呢，实际上是中国的很重要的一个优势。那这个优势呢，其实坦白讲哈，这个我们会觉得在未来哈，如果中国企业家善于运用的话呢，能够变成中国企业家一个非常强的竞争力哈。那所以呢，我们要看重这个制造部分哈，因为一般人讲这些东西，那他对这个制造不太感兴趣啊。我们特别强调产业部分哈，就是所以产业的变革其实也是和技术的变革是交相辉映的哈，也很重要。那我们也讲了三个哈，第一个就是先进制造，就首先是这个企业的这个制造部分。那第二个就是新能源啊，我要解决这个能源部分。那第三个就是今天呢，我们叫供应链啊，就是这个呢特别容易忽视哈，因为大家觉得是供应链是一个企业的一部分哈，这个而且呢，这个好像说我的竞争优势就应该是技术，就应该是产品哈，就应该是别的东西哈，不是供应链。但实际上呢，中国的很大一部分优势会来自于供应链啊。我后面也会跟大家一起来交流哈。我们都知道，最典型一个例子其实就是小米哈。你说小米的产品和别人的产品有多大差异啊？当然你可以说设计的美一点哈。但我们以前也讲过哈，这个设计呢，现在已经往往没有办法变成一个特别明确的这个竞争优势了啊。为什么呢？因为大家的品味都不错哈，就你能提升你的品味，我也能提升我的品味，而且设计这东西呢，除非我抄袭，要不然我的风格接近呢，它也不算抄袭，就大家互相借鉴。那这种时候呢，就构不成一个特别强的壁垒哈。那所以呢，这个你会看到说，这个创业公司啊，很少有设计出身的哈，只有一例，就是所以那个贾磊哈，就是他本身做设计平台的，我把设计公司聚到一起给第三方提供设计哈，这个洛可可哈，洛克平台。那但是你回再看，其实他就是把一堆设计集中一起，他不是一个产业里依靠设计建立优势哈，所以不是我们说这个。那真正靠设计建立优势呢，这个其实非常少哈。原来罗永浩以为说这个手机，苹果手机就是设计强哈，罗永浩觉得自己的设计能力也不错哈，所以他做了这个锤子手机，说我的，你看我的界面设计啊比苹果还好。那最后大家知道了哈，这个胜在这个界面设计啊，输在产业链啊，最后呢被淘汰出局哈。所以大家就知道产业链比这个界面设计要好的又重要的多，对吧？所以这就是我们要说的，就是很多时候我们不太关注的那些优势，其实反倒可能是中国真正的优势啊。我们一直在喊中国制造，中国制造，对吧？这个全球都这个先进科技都要找中国来制造，但是我们自己不太关注啊。但是实际上我们就要从一个更广泛的角度来看呢，其实这些东西，尤其和先进科技结合，后面会给大家讲这个几个层次的东西，都是有大量先进科技才能做到的。就是科技不光推动了产品的创新哈，技术创新，技术本身，
啊，同时也推动了制造的创新啊，所以啊，这个是我们希望跟大家强调的，而且这种优势呢，中国更显著啊，所以啊，大家也知道，我们之前喊所谓叫制造机投资，对吧？那为什么？就因为中国制造就是中国的一个优势啊，所以这个企业竞争呢，一定要有这个比较优势嘛啊，这个优势呢，就是不一定非得来自于技术或者来自于产品，可以来自于产业链啊。所以从这点来讲呢，这个小米的产业链的优势是借用蛮不错，但是他自己讲故事呢，非得讲这个手机加 AIOT 啊，这 AIOT 和产业链有啥关系呢？对吧？所以大家也不太认啊。所以我们当然这有一个很长的过程啊，就迄今为止，大家对中国在产业链当中地位呢不太认。那我后面给大家讲呢，两方面啊，一方面呢，就我们自己学会告诉别人这是我的优势，而且这优势非常独特啊。那另一方面呢，我们也确实要在这上面去发挥啊，就是我不能停在这儿，我要在上面去延伸，所以我会后面给大家讲，就是我们认为产业链其实有很多的新的机会出现啊，为什么？就因为这个它有延伸的这个可能性啊，它要顺应市场。那么怎么顺应啊？我们就讲说为什么要看大时代啊？所以这个顺应的特点呢，就是一定是我们讲这个大时代哈、啊，这个所谓叫这个制造的规模、生产的规模化、工业革命啊，后来的这个数字革命啊，叫这个经验的规模化，或者叫这个服务的规模化啊，后面再往后，那现在我们正好处于服务规模化的这个末期哈、啊，而且是处在展开期了，进入各个行业去运用。那我给大家讲这些知识呢，它不是这个就是理论和实践没有关系的哈、啊，就理论一定要能够实实在在指导每个实践，那实践也一定要去想。啊，在这个当下，这个理论能给我带来什么样的这个突破啊？所以理论和实践必须是结合在一起的啊。所以那我们这个讲这些东西呢，也就特别希望你能够对我们的理论融会贯通啊，能够用到你的具体实践当中去。所以这个呢，是我们这一堂课呢特别强调的哈、啊，就是在这个产业变革里面，其实产业链优势是中国特别需要发挥的一个优势哈、啊。这个以前是制造优势，但是实际上呢，我们都知道 3D 打印来呢，包括先进制造呢，是这个美国更先进啊。我们之前讲过哈、啊、，That's for metal， 对吧？那这样的话呢，实际上是对中国的这个制造企业的一个威胁哈，注意哈，不是对我们的利好，而是一个威胁，就是我们如果不能迎头赶上，我们会掉队的。所以我以前说过，中国制造业呢有10到20年的窗口期啊，如果我们不能在先进制造上发力呢，我们未来很麻烦。那第二一个呢，就是所谓叫这个新能源呢，这对我中国是个优势啊，就是因为我们在太阳能的替代上更彻底哈、啊，所以中国已经世界太阳能第一大国了，美国因为犹豫哈、啊，这个很多时候啊，你如果看清未来方向，一定不要在中间状态停留。啊，就像他说做电动车，您先做一个油电混合啊，到时候这纯电就不赶趟了，因为你积累的经验是错的啊，油电混合积累经验没有办法用到纯电上，因为两回事儿。那么这个能源也是一样哈、啊，美国积累了大量的页岩气哈、啊，这个这方面经验，那看起来是挺好的，因为页岩气也能用很多很多年，但是呢，它会丢掉一个太阳能，因为太阳能毕竟是中期能源，就是我不需要这个所以叫不是化石能源，它是用之不竭的，只要太阳还在，对吧？而且我们也上次也讲过，对吧？这个我们希望看到啊，我觉得这个也在发生中了，这未来一定是个大趋势，因为中国政府也很明白，对吧？就是一定中国大量的向这个非洲啊兄弟们啊出口这个一整套解决方案啊，太阳能电站啊，输电系统、电动车啊，这个充电系统啊，一整套啊，这样呢，让非洲兄弟们实现跨越式发展啊，不依赖于化石能源，直接一步走到清洁能源啊，这个对中国的包括对世界的意义都巨大，因为一般来说，过去按这个传统能源的经验呢，就是新兴经济体呢，在传统能源的消耗上呢，都会大增。大增以后呢，确实给全球的这个能源环保带来很大的压力。那中国能不能我们把这个魔咒给它破解掉哈、啊？这对全世界都是有功的啊。但是中国自己要会忽悠哈、啊，这个我们中国需要培养出一批人会在国际上讲啊中国的价值哈、啊。这个现在有点欠缺，所以你看这个呢是一正一负哈、啊。这个新能源中国是正的啊，这个 3D 打印呢，坦白讲，包括先进制造，中国是负的。那么这供应链呢啊，我们的理解呢可正可负啊，就是中国呢有相对的这个比较优势很突出啊、再进一步延伸就可以挣啊，如果不延伸就会退回来就会负，对吧？所以这个呢是我们这一讲哈、啊、特别重要的一个意义啊。那这个当然后面四讲呢就是我们讲这个所谓叫市场的变革了，因为到最后这个科技还是推动市场的，那我们到时候这个后面再讲。那当然再回顾一下上次课哈、啊、上次课的内容呢其实也这刚才都说过了哈、啊、新能源的核心哈、啊、主要不要听忽悠哈、啊、不要听讲故事什么碳中和碳这个叫这个碳捕捉啊，这听起来很酷炫，但是实际上呢没市场啊，你要找那有市场的，我们讲这个新的这个产业生态它一定是已经有市场的，对吧？那是什么呢？就是能源替代啊，这个因为需求巨大啊，中国是必然要替代能源，它原因不是因为这个成本问题，原因是战略问题啊，就是因为那个化石能源它进口
口，它耗资源。中国不是个化石大国啊，中国页岩气储量不错，但是这个整个压裂技术也没完全过关啊，所以这块呢还是我们，那当然我觉得还是一样哈，我觉得是对的，就一步到位，我们就去做这个新能源了。啊，新能源又强，对吧？中国又这个，我们说这个先进科技，它进化到一定地步，一开始时候是这个不断的参数优化啊，这个优化到一定地步的时候再扩产，就是莱特定律啊。中国基本上太阳能这个制造业已经到了莱特定律阶段了，持续扩产啊，这个成本还能下降一部分就可以铺了，因为我的成本已经低于火电了啊，所以这个太阳能就是进入这个所以叫这个电站建设高峰期啊，这是我们上次讲的啊。当然另外一个顺带的东西呢，就是这个。这个万物接电啊，以前是固定的设备、固定厂都接电啊，固定家庭都接电。现在这个移动设备除了飞机啊都接电啊，船和卡车是很大的这个机会。那这上次一个回顾，那么回到我们今天的主题哈、啊，就是叫供应链。那供应链里面呢，就是很多人一说，这供应链企业是什么？说那就要不就物流企业，对吧？那物流企业是供应链企业一种，但是我们说呢，我们是一个广义的供应链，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利用供应链优势啊，能够建立我的企业优势啊，我就叫供应链的这个竞争优势哈、啊。我这是供应链的机会啊，就是叫我们讲的小米，小米不是个供应链企业，但小米会用自己从这个手机上啊带来的供应链优势，因为手机主要是量大。啊，那有特别大的量呢，你对供应链的这个控制力就强。那这种时候呢，一些相对小的这个量小的这个电子产品呢，就可以沿着这个供应链就辅用啊，借用这个供应链来这个生产啊，这个就是小米模式啊，这个我觉得蛮成功的啊。所以我们在这儿讲呢，并不是讲供应链企业，而是利用供应链啊形成优势。我认为有一大批企业会起来。那当然呢，这个先回顾一下历史哈，就是供应链的历史呢，我们说其实它是和这个制造相关的，因为我们一直以前说供应链都是和制造相关的，所以。基本上工业革命之前不谈哈，这个供应链比较落后。那到工业革命之后呢，基本上就是属于是这个1990到1900到1950阶段呢，基本还是我们说的叫这个制造规模化阶段啊。那意思呢就是说啊，这时候解决的呢还是这个先要能够物理上生产的出来运得出去啊，所以呢要这个火车轮船集装箱啊，先把这个市场铺出来，你物理上先要做到。啊，但是呢 ,1960 年之后呢，我们都知道这个数字革命来了。数字革命来，你发现说光物理上能做到啊，它不是最优的，因为你还有一个调控问题，对吧？这个我们都知道这东西能啊，这个能用货车啊把这个我生产的产品运出去，但是怎么运啊是更合理的，那这里面有一个管理问题。所以1960年以后呢，就围绕数字化啊，就这个是这个供应链呢不断改进啊。那我们理解呢，就是它同时呢也和这个时代的三个需求是这个挂钩的啊，就是供应链的改进。我们也讲过这个哈、啊，技术和文化的这个双向选择。其实技术也是和需求双向选择的，我有需求我就用技术去满足它。那一方面呢，就是说我们说这个供应链的一个需求呢，就是像供应链越来越复杂啊，都已经不是一个链了，已经是网络了啊。这个就是我的一个复杂产品，我们一直讲说叫大规模的开放的复杂产品的制造啊，中国是这个。不光是这个第一，而且是唯一，对吧？就现在呢，这也是事实，就是电子产品越来越复杂，所以基本上呢，全球电子产品基本上都是中国造的，为什么？因为你这个复杂产业生态，别说没有哈、啊，当然有些说是这个越南造，那基本上也是中国的零配件啊，越南最后组装一下，为了这个避税需求哈、啊，所以基本上呢，就是还是在这个产业生态上，所以这个生态已经越来越复杂了啊，这是一个问题。那这生态复杂以后，你。这个靠这个感性的管理哈，靠经验去管理就管不住了啊，所以这是第一个，就是说当供应链复杂了以后，你这个我的管理需求怎么办，对吧？那第二一个呢，需求呢，就是说你看这个我们也知道哈，现在有一个很明确的一个问题，就最近这个疫情来了啊，这个疫情来了呢，你就发现说呢，这个原材料暴涨。那其实另外一个问题哈，我们现在不太谈啊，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中国成功的解决了，但是实际上解决了是有隐患的。说的是什么呢？就是说当这个疫情一开始最早是从中国爆发的啊，一爆发了以后呢，中国首先是在这个2020年前几个月，中国的这个生产制造是先停滞了啊。疫情滞以后，全世界大惊失色，哎，突然发现说我全世界都高度依赖中国的这个供应链，你供应链没货了，我全傻眼，对吧？那但是呢，这个所以当时实际上就有很多声音出来哈、啊，就。欧美啊，包括这个新加坡，就很多地方都在喊这件事儿，就是这个全球供应链必须要有备份方案，要有替代性的解决方案啊。说别我所有的供应链，现在其实说实话，这个稍微复杂一点产品供应链全在中国，没有备份方案，全世界没有比它好的啊。你备份你也不能比我贵10倍，对吧？所以呢，这个当时呢，其实大家就是我只能依赖中国。那结果中国疫情一来呢，这条路断了，大家突然发现说这事太危险了，我100%依赖中国，万一中国出点什么事儿呢？所以好多企业在喊啊，要建立供应链的备份方案啊，就是无论如何中国如果出事我能顶得上
当时呢，其实压力蛮大的，声音蛮大的。但是后来呢，很快就没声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疫情扩散到全球了，中国呢很快恢复，中国供应链很快恢复了，支撑全球。那全球供应链反倒这个熄火了，所以呢，这大家就不吭声了，对吧？你这时候你自己供应链都没有了，你还讲什么备份方案，对吧？所以干脆从中国进，所以就带来一个说中国的出口大增哈。但是中国出口大增，我们说又发现有问题，对吧？我最近如果你看新闻的话，对吧，这个在这个加州哈，这个海运港口外面这个停了好多好多船，为什么？因为都是中国的集装箱往外送，它没有回来的啊，因为它回来只有空集装箱，这中国没需求，中国都大量的出口啊，这个进口没需求，以前是平衡的啊，出去一箱，然后装一箱东西再进来一箱啊，这个比如说出去是中国的这些电子产品的，回来你最起码装点大豆啊，装点这个美国小龙虾呀等等，对吧？农产品。那现在呢，这个回来没需求啊，这个而且它也不捕捞了，对吧？这个它也歇了，所以你也没有的买。那我们出去还照常出啊，尤其是电子产品啊，游戏机之类的，美国玩的更疯啊，电子产品卖的更好。所以这样的话呢，就造成说集装箱全部淤在那儿了，压在美国港口，因为空的回不来，压在美国港口出现了这个大塞车，不是塞车就塞船了，对吧？所以你们看到这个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就是说明什么呢？就是说我们一个企业不能只从自己一个企业本身角度去思考一个供应链问题，要从一个更大的一个全球和全产业角度去思考供应链。就是你这个供应链，你要不是要解决我自己能够可管可控的问题，你是要解决如何能够这个在整个产业出现变革的时候，我依然是足够强壮的问题。所以实际上就是这个我们讲呢，其实这个全球疫情扩散了以后呢，中国这个问题就是所谓供应链没有给国外带来足够信任，这个问题呢就被遮掩了。但实际上这问题是存在的啊，这是我们要实实在在面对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确实没有一个手段啊，说我这个能够把全球供应链能够做平衡做分析啊，这个如果你这个哪缺货了我能给你调配啊，我们基本上都是被动的啊，就是这儿缺芯片了我就生产不出这个手机来了，都是被动的啊，我没有主动的说那可能生缺芯片我们先囤一批，对吧？我们动态调整啊，或者说这种芯片缺了我们再做点别的，对吧？比如说国外有一些企业他就发现说有很多的电子产品啊不需要最先进的芯片，因为现在最先进的芯片是最稀缺的，价钱又涨得很厉害的一个这个一年时间翻了十倍二十倍。那所以呢很多企业就找这个替代方案，就是我用这个相对低端一点的芯片啊，这个设备其实是可以跑的啊，所以很多电子产品你弄个电饭锅什么之类的啊，你不需要什么五纳米的芯片，对吧？你稍微落后一点的制程啊没有什么问题啊。所以大家你会发现说这是什么啊，这个叫做呢对供应链的全球供应链的全面管理，就是我不会被卡脖子，对吧？我们老家卡脖子，那你都被卡了那么多次了，你要知道怎么才能不被卡。怎么不被卡呢？你就要形成一个我们就后面讲叫上帝视角，我对整个产业链供应链有认识，而且我有调控能力啊，我有这个协调手段啊，这个是这个现在我们看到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啊。当然呢这个问题我们讲呢没爆雷啊，因为感谢，当然不能说感谢了，就是 coronavirus 这个疫情造成的哈，因为对中国的这个生产的依赖又回来了。但是啊，如果我们能在这个生产依赖这个基础上能够建立信用和建立我们的全球供应链的控制能力啊，我觉得中国就会进一大步啊。如果不能的话，就是你始终还是就是我也说不清楚啊，反正你要吧我就玩命能量产啊，但是你说能不能保障不知道啊，就是这种糊涂状态混沌状态的话呢，那人家早晚啊还是要走所谓叫建立备份的供应链系统这条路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双刃剑啊。那么所以这是第二个问题。那第三一个问题呢，就我们讲说这个我们喊了很久哈啊，这个中国供应链外迁哈，那中国供应链外迁到底这个是不是真会外迁啊？我们其实也解释过哈，一个呢就是制造环节呢确实不外迁啊，但是呢我这儿要稍微多说一句呢，就是这个我们讲未来呢这个大量的这个产业，我们讲这大趋势啊，整个趋势叫做这个服务规模化。服务规模化我们就说了一个话叫什么呢，叫把产品内置到服务里啊，就我卖的是服务，卖的不是产品。那么这种时候你会发现说呢，它有很多东西就可能要外迁。为什么呢？因为你的服务要在本地完成啊，所以你如果产品要配合那个服务，你就会有很多工作是不能在产地完成的哈。虽然我们希望都在中国哈，中国制造都在中国生产，但是未来呢，中国制造一定要变成全球化的制造，是中国人在制造，因为我是制造专家。但是呢，我们的布局是全球化的，我不是不在中国，我不在欧美。为什么？因为我才能够更好的把我的生产和你的这个服务结合起来，因为我到最后是卖的服务哈。我们讲就是这个，因为卖产品卖服务有个本质区别哈，我们一直在喊，就是
比如举例来讲，如果卖产品的思维，那卖出去完了，一次性，对吧？那比如卖车啊，我卖辆车，这个你买了就完了。但是问题，你想过这问题没有哈？就是这个很多车它出厂的时候不坏啊，但是一年之内估计这个卖出10000辆啊，其中有一辆会坏啊。但是这哪辆会坏，出厂的时候反正都没检出来，哪辆会坏呢？是个随机问题哈。但是呢，如果你正好是买了那辆车坏了，一年之内坏了，那就不是随机，那是100%，那你就很郁闷，对吧？那明明是个厂家因为它的服务质量不过关啊，产品质量不合格，造成的随机缺陷，但是却让某个消费者100%承担，这合理吗？对不对？我认为是完全不合理的。那在原来没办法，对不对？我这个这原来叫生产规模化阶段啊，我只能卖给你产品，那你认了吧，对不对？啊，所以原来就是这样。但问题是现在我们说叫服务规模化时代了，对吧？从这个生产规模化到服务规模化，我们说为什么一直在推这个特斯拉，对吧？它不是卖车，它未来一定是卖这个叫交通服务啊，叫通勤服务啊。就我们讲说，甚至特斯拉将来啊，你是特斯拉车主，你开着车去上班啊，到了这个公司楼下，你不用停车啊，你把车设置成自动驾驶模式，然后这车就走了啊，特斯拉就把你这车放到他的这个Uber 系统里，就帮你去挣钱去了，出租车了，自动驾驶出租车了，然后你自己去楼里上班，等到下班的时候，这个车又回来了，这个载着你回家。所以你看，这个不光不交停车费，他还能帮你赚钱，对吧？当然，这个如果说你这个工作不努力，你这个每天赚的钱还不如你们家出租车赚的多，那也挺狼狈的哈。所以我们要勤奋一点，对吧？那么什么意思？就是说，其实大家更在乎的是那个服务本身，就我能不能得到那个把我从 A 点运到 B 点的那个服务。当然，服务也会分档次哈，这要豪华一点，那要奢侈一点，或者说我服务当中需要看的是这个电影，或者我服务当中需要是购物。或者服务当中需要是啊，这个远程视频，我都要配相应的东西，对吧？那个就是我们讲未来的这个汽车，它这个决定的这个竞争差异的部分是在软件层，而不是在硬件层，因为硬件都统一了，硬件都包到这个服务里了，所以这是大趋势啊，这大趋势不可阻挡。那这大趋势呢，就一定会反映到供应链啊。就迄今呢，中国的供应链对这些趋势的理解还是非常非常欠缺的。那中国有什么问题呢？就是就看眼前啊，这个上来就说啊，这个昨天是怎么干的啊，今天还怎么干，或者说别人怎么干了，我自己怎么干，哪个创新都是别人没干过的啊。我们怎么能够预先能够创新，就是预先知道大潮流大趋势，然后我们知道说这件事一定发生，那你就埋伏在那儿，对吧？等它发生的时候你就成了先知啊，你该得到回报一定会很高啊。但是前提呢，就是你怎么能够先知，就是你一定是通过对实践抽提出理论，通过理论指导更多的实践，这样一个理论到实践融会贯通的这样一个这个过程，你才能够真正懂哈。所以说简单说呢，就是我们面临的是三个问题哈。一个问题呢，就是我自己的供应链太复杂了，怎么管？第二个问题呢，就是全球供应链是个大生态啊，我如何能在里面有地位哈，包括我如何能在里面有掌控力。第三个问题呢，就是未来这个供应链呢，一定不是卖产品的，一定是卖服务的。那在这个卖服务的供应链怎么构建啊？因为未来的竞争力在服务上，不在产品上啊。比如举例来讲，这个大家都知道哈，我们这些年一直在推 TCL 哈，但是呢，坦白讲，最近我有点犹豫啊。这犹豫的原因是什么呢？这个你要一贯正确，你才能够胜出。什么叫一贯正确呢？就是在这个阶段哈，当这个显示无所不在的时候呢，你一定要是以服务为主哈。这个以前这个 TCL 的这个在美国，尤其是它的电视部分哈，它胜出是和 Roku 捆绑，也就是说你卖的不是 TCL 电视，因为当时很多人不知道 TCL 电视是啥，那只是便宜的一个电视屏幕啊。但是呢，你卖的是 Roku 的这个随时随地看各种视频内容的服务哈，我就打包了。那个呢是当时 TCL 起来的一个核心原因，但不光 TCL 起来， Roku 也起来。但是问题现在呢，可不光是 TCL 啊，这个海信也都和 Roku 绑定了，就各家都想明白了，我都只要有内容我全绑啊，不光绑 Roku 也绑亚马逊，也绑这个 Google， 也绑苹果啊，谁都绑啊， Netflix 啊都跑不了。那这种时候你还有优势吗？对吧？所以这个咱们在这个特训营群里哈，有很多同学分享了我这之前给这个 TCL 做的一个讲座哈，我们就给他们提了一个口号啊，就是 TCL 你的未来出路应该是什么？就一个呢，就是前后台要整合哈，不是这个叫这个显示面板哈，华星光电哈，那个叫这个电视企业，这是一体的。为什么呢？你的技术必须得支持你的应用啊，你把两个分了，你显示是显示，应用是应用，它不互相支持了。而且呢，未来呢，显示当然重要，但是另一个东西它的重要性增长的更快，叫什么呢？叫计算能力啊。为什么你比如说你元宇宙，我这元宇宙在我的这个显示屏上显示出来，它是算出来的，它不是这个现在一样流媒体给你跑出来的一个图片，它不是这样。因为流媒体内容是二维的啊，未来的元宇宙内容是三维的，这是一个重大区别。注意啊，一定要区分开，你别一看啊都是在一个屏幕上，不都是二维吗？不是，哈哈。
啊，这个流媒体是二维，你看电视节目都是二维的。虽然他拍的时候可能不知道有什么拍的，让你觉得有点三维，但是传过来的图像是一帧一帧的图像，那是二维的啊。但是呢，很多的游戏哈，它构建的时候呢就是三维的啊，就是这个给你整个三维给你渲染出来的，那是三维的图。这个未来的整个的这个数据的趋势哈，是这个三维的而不是二维的，所以注意哈。那所以我们就在喊一个三维靠什么，就要靠计算能力啊，二维不用啊，流媒体其实更多的就显示就够了。嗯，这个但是三维要靠计算能力，计算能力就意味什么？未来你的每个这个电视啊要有 GPU， 这个所以你看英伟达又多卖了，对吧？啊，当然这个另外一个呢，就是这个你一定要是云啊，所以我们提了一口号，我觉得他们啊不用啊，这个咱们有同学一起帮着呼吁呼吁啊，这个口号会特别好啊，这个TCL 用了未来一定受益匪浅啊，叫做 Cloud Ready 啊，叫做我不知道怎么叫 Cloud Ready 怎么分啊，大家帮着起一个好的中文名哈、啊，就很简单，就是我准备好了，随时上云，对吧？这个因为未来一定是和云相关的，和计算能力相关的哈、啊，这不再是一个单纯的一个显示屏，就是只看显示能力啊，所以你会看到说那这些呢。是这个我们讲是真正的未来哈，那这些未来你看到了你就要去向去布局，那怎么去布局呢？你就卖的产品的时候就不能只想着硬件，因为只想硬件你像原来这个你还想着 Roku， 那现在别人都有 Roku， 那你又回来了，就你的硬件又是一个，对吧？人家还在软件层面竞争 Roku 还有 Netflix 竞争，但是您这个设备和这个海信的设备这个电视机那就没有啥，就是这个所谓价格战了哈。所以你看我前两天不是前两天，昨天刚刚因为要打针的关系嘛，去这个因为他是在这个这种商场里面打，那商场里面看那个货柜那儿摆，马上 Thanksgiving 货柜摆了一堆的海信啊，那说明什么？那你中国的这个电视机又掉成一个低端了哈、啊、这个所以这个很注意哈、啊、就是未来的高端它的定义是什么？是服务哈、啊、所以为什么说你看这个新能源车，我们认为说这个互联网造车其实说实话这个声音很大哈、啊、但是未来其实竞争还是挺激烈的哈、啊、这个传统民企这个压力全传统民企，这个尤其像这个比亚迪也慢慢也醒过来了哈，这个北汽上汽广汽也都是各种的措施，甚至说都拿出这个创业的模式来造车，所以互联网造车还压力挺大。但是我们一直觉得这里面三家里面最容易胜出的是谁呢？是这个未来。为什么呢？就未来有一个相对清晰的定位，就是高端服务啊，就是说啊，你用这个你去定义高端，你用什么来定义？对吧？这个你说我便宜不是高端，对吧？你说我性能领先，这性能大家都差不多，那我什么领先？我什么高端？我服务，对吧？所以我们有讲过这话。你说劳斯莱斯它的这个技术水平是不是就一定比其他车好？我跟你说，它都未必比大众好。为什么？因为大众量大，对吧？那劳斯莱斯的很多他们的手敲的，它一定这个精度上它不如这个大众大，这个批量产车，量产车精度一定高。那为什么它尊贵？那就是这个手做的，它这个耗费人工多，对吧？这个马克思说的固化到这个产品里的劳动力成本高，对吧？就变成这个尊贵了。所以这种时候我们要一个这个更加清晰的理解，就未来的竞争的这个决战啊，不发生在制造，发生在这个服务上。但是啊，你是可以用制造和供应链去支持你的服务这个优势能力的啊，不是说这个我就不能去比了啊，是可以这么去比的啊。所以这是我们讲这个三个层面啊，这个供应链需求都很明确啊，就是能够支持这个企业进一步的这个发展，支持企业的竞争优势。那当然呢，稍微说一点大背景哈，这个也不用特别展开说哈，就是供应链数字化呢，我们认为就刚才讲的三个需求呢，就会造成呢有这个三个阶段啊，这个三个阶段呢就我们讲呢第一个呢就是其实呢已经各家都已经在做了哈、啊、这做的还不错啊，就是所谓叫数字化阶段啊，我先把我的已有的供应链我给数字化了啊，这个最起码呢我们这之前讲过，对吧？这个为什么数字革命很重要呢？就是把人的经验给它数字化呢，就可以固化出来，就可以共享，就可以优化啊。如果你这个经验都是在脑子里啊，都是定性的，都是感性的，它就没法这个共享，也没法优化啊。所以第一步要数字化啊，把我的这个整个产业链先数字化出来，然后我就可以优化我自己的产业链。那第二阶段呢，就不止我的产业链，那产业链上下游都数字化了，对吧？而且有一些大平台提供这个数字化的打通啊，统一标准，他们就发现说，哎，这时候上帝视角出来了啊，就是产业链各方可以共享很多数据，形成对产业链的一个完整理解。
那当然这种时候的竞争呢就不是企业自身了，第一阶段竞争优势呢就是我企业数字化做得好一点，那这第二阶段竞争优势呢就是谁能在这个产业生态当中呢能够更好的形成全局化的理解，形成真正的上帝视角，而且呢通过上帝视角呢能够不断优化形成这个核心竞争力啊，就是因为我能够掌握整个供应链，所以呢我的核心竞争力可以从这里面产生出来。那当然第三阶段呢我们就要讲这个和刚才其实对应的和需求对应的，因为有需求才有这个应用嘛，那就进入到一个说从产品为核心变成到服务为核心啊，以服务为核心打造供应链啊，这个呢刚刚开始啊，所以第一阶段呢其实很多已经展开了啊，第二阶段呢做了一半啊，这个我们再看啊有谁能会变成胜出者啊，第三阶段呢基本上刚刚开始，但是我们认为最大的呢其实可能是第三阶段啊，有谁能够用供应链来支持充分的服务规模化啊，那可能缔造下一代的这个大型巨无霸企业了哈，因为当然前提是你的服务要够大哈，所以我们要看一下这三个阶段哈。那第一个阶段我们叫这个供应链的这个数字化啊，这个数字化呢一些数据哈，纯当个参考就好了哈，就是我们说这个 Gartner 的数据哈，这不是 Gartner， 这是这是 Invista。Invista 这个公司提的就是供应链升级的这个诉求哈，这是还是单企业的供应链，我自己的企业供应链的升级诉求啊，就有三个啊，一个这个稳定啊，因为我能够全数字化管理呢，我首先其实先可知啊，我什么都知道了，然后我就可以把稳定住啊，这个就跟这个电力削峰填谷似的，对吧？我能对这个波动能够有了解，我能把这个供应链的这个周期成本周期掌握住哈。那我们都知道，原来有一本书叫《第五项修炼》啊，就曾经叫这个。讲过呢，就是说这个在产业当中呢经常会出现一个这种这个震荡现象啊，就是说我比如说我市场缺货啊，我就玩命进货，其实我已经进的多了，但是市场缺货现象还没有反映到销售，我还在进，一直到进的都多了啊，就是市场已经卖不出去了啊，再反映出来已经卖不动了，卖不动呢我就减销售啊，但是刚开始减到正合适的时候呢还是卖不动啊，那我就继续减到都这供应不足了啊，突然发现大家的需求特别大，满足不了，然后又回来一个回摆，成这种震荡啊，就是所谓这个矫枉过正的这种震荡，那这种很正常的，对吧？但如果你形成一个全数字化的这个系统呢，你就可以知道你的这个产品的这个规律，尤其供应链的这个周期，你就可以能够形成更稳定的这个供应链的这个需求哈。当然呢，这个便宜也是不能少的了哈啊，所以这个呢是一个基本的东西哈。那这个后面呢？我们讲这个 Gartner 哈就提出来呢，所以叫这个供应链的数字化转型哈，基本上这个当然你如果有兴趣去多看一看哈，这个也就是简单讲就是说确实你能把这个整个系统都能够数字化了以后呢确实它的管理效率会提升哈，所以我们说呢这是管理效率问题哈，管理效率你把它细分呢，你可以说这个分成这样的这个三个方面哈，当然就是说它当然说这个驱动因素哈，这个什么在驱动啊，这个为什么这个现在需要这个供应链要加强了啊，一个呢就是去适应这个先进制造啊，先进制造来了啊，这个我们的制造标准化流水线啊，这个工业机器人啊都已经数字化了，就是一方面是供应，一方面是需求啊，供应呢我已经数字化了，需求呢我也需要数字化的管理啊，要不然这个人管不了。那另一方面呢就是所谓叫这个机器人自动驾驶这个领域啊，就是全机器人的这个操作。那第三个云计算啊，人工智能云计算啊，这几个潮流加在一起呢，就使得现在呢这个整个产业呢其实就是至少在自己这个层面上，在企业层面上呢都在推动这个数字化啊。那我们其实严格说呢，我们把它反正是按我们以前说的啊，分成三个层面啊，一个层面呢就是说，因为数字化其实就是我们讲一个闭环哈，就是整个数字革命这个时代哈，就是这个闭环啊，一个就是传感啊，就是这个当然这种传感呢就是更广泛，一个是工厂里的传感，其实更重要呢像这个。因为我是全球物流管理，它 GPS 也是传感器，就我全球定位哈，一个传感哈，就是基于 GPS 做这个全球物流管理配送，已经有好多家企业了，还有现在还做的很大。那所以第一个呢，就要让数据采集哈能够丰富起来啊，我这个恨不得从这个出厂哈，这到这个整个物流配送到这个中用户哈，是全数字化管理哈，我这样我的一整套东西是清晰的啊。那第二一个呢是这个。实现啊，我们讲就是一个输入一个输出啊，我采集完了啊，我能够这个发现有什么问题，我能够递送到啊这儿这个缺货，我能补货，我能够提高整个物流效率啊，这个大家有时候也很容易这个理解哈。
所以第一个是这个采集，第二个是这个物流配送呢。物流配送呢，其实主要还是在这个供应链这角度，还是这个火车、轮船、汽车啊，长途汽车，尤其是这个自动驾驶，它的革命呢，会造成这个，尤其是配送的整个的管理效率会提升哈。那但是呢，这两者大家知道中间还有一个啊，就是它这个分析系统，对吧？就我们讲的这个基于云计算啊，对所有的数据啊，在一个平台上汇总啊，这个我们说其实叫打通数据壁垒，然后呢实现实时的分析啊。其实分析完了就一定是实时的调配啊，所以现在越来越多的这个物流企业，它的这个货车都实现了实时调配啊。当然呢，这个也是分哈，就是有些呢，就是我作为开放平台哈，如果你是车主啊，你是这个卡车车主，你自己加入啊，有些呢是我是一个封闭平台，就是我是给自己用的啊。这个到时候未来啊，这个到底是自用啊更好，还是所谓开放平台更好呢？这真的还是有一定的这个竞争的这个悬念的哈。那理论上讲呢，如果越来越自动驾驶呢，其实可能封闭平台就更有优势啊，因为它容易统一啊。就是像我们讲的，像这个乘用车也是一样啊。就是乘用车的话呢，眼前看啊，这个滴滴有优势哈，因为我就是弄了一个平台，很轻啊，你们带车加入哈。就出租车也行啊，但是长期看啊，如果是自动驾驶平台，那呢就是因为你要能够实现一定的自动驾驶能力，而且标准化管理呢，那就是这个自己购车是最好的，就是现在的曹操啊 T3。所以为什么现在曹操 T3 特别热啊？就是因为到了自动驾驶阶段的时候呢，自己买车是个好方案。那你以此类推呢，你就会知道说货运其实也是一样啊。今天其实很多货运平台还是啊，你是一个。小企业主哈，这个你这个买一辆两辆货车啊，自己开一辆，包给别人一辆啊，你上他这个货运平台去这个接单啊，但是未来慢慢可能都是这个货运平台直接买车啊，直接买货车啊，因为什么？它自动驾驶能力强哈，所以你会看到说，那这个部分呢是什么？就是我的分析能力啊，就是我未来分析能力更强大，当然我就容易胜出。那谁分析能力更强大？当然是统一的平台，对吧？所以这也是这个。一个很大的一个机会。那当然呢，还有另一个呢，就所谓叫这个智能制造哈，智能制造里尤其呢就叫弹性生产哈。弹性生产呢，其实也是两部分哈。一部分呢就是弹性的供应链管理哈，就供应链管理，就是尤其是如果我能够所有的数据都充分哈，我的分析也很到位，那我可以确实是啊预测到我的这个零配件的这个需求的波峰波谷哈。当然这个如果是大波动，有时候也挺难预测的，像现在这个全世界都缺芯哈。那确实也挺难预测，但是最起码一些常规性东西是能够有一定的预测能力的，这个是在供应链角度。但是另一个呢，就是我们讲的就是从这个生产角度就是我就不需要这么复杂供应链，我都用这个3D打印来生产，我本身供应链就很短，对吧？因为这个零配件我不需要储存嘛，需要现需要供应现打印，对吧？尤其是3D打印的特点，就是说它打印一件是这个成本，打印100件，打印1万件，100万件都是这成本啊。所以呢，这个它可以按需供应实时供应它就保证了一个智能制造弹性啊。那所以你看说基本上我们这个除了制造部分，制造本之前讲过了，除了制造部分呢，基本上在这个供应链部分呢，就是它实际上你把它看成一个整个系统。所以我们讲未来的产生态越来越需要宏观视角和微观视角的结合，你不能把它看成一小东西。你说我就是汽车就是汽车，如果你只看小东西，你就不会理解说未来为什么是自购的这个卡车会胜出啊，这个别的卡车带车入网的会失败，你没看到大潮流啊，所以看到大潮流很重要啊。大潮流呢，就是等于是整个产业实际上呢，它要智能化，也就是这仨东西啊，就是输入输出中间的智能分析和决策啊，所以你会把整个这个供应链看成一个活的机器人或者一个活的机器人系统啊，就是因为有输入有输出，还能尤其输出还是能实现的调配，对吧？那它不就是一个机器人嘛，对吧？那当然你可以说，那每个自动驾驶卡车是个机器人，那你整体也可以把它看成一个机器人，对吧？所以这个是呢，我们讲这个供应链的特点，就你要这个稍微更宏观一点去看看这个事情。那当然呢，就有很多企业来提供这服务了啊。那我们讲呢，就是供应链管理呢，现在其实很多企业呢还是做的比较好的。那所以呢，基本上也就是一个导入期啊，就是你豁得出去，把你自己供应链数字化升级啊，把管理水平提升，它就必然带来效益啊。所以这是一个投入应该说哈，坚决投入比较有效益的一个领域。那当然呢，投入就是这些哈，比如微软的供应链管理平台叫 Dynamics 365啊，比如阿里的这个智慧供应链服务体系。但顺便说呢，就是这个阿里呢，实际上是混的啊，就是说这个理论上呢，这个微软比较纯粹，它就是个系统啊，这个系统可以理解成就是个软件。
软件就理解成就是个这个算法的集合，也就是我没有数，你把数给我，我帮你算啊。但是我这个系统为什么调成这样，算法为什么调成这样，我是用原来的数跑出来的，所以我这系统有用。但是呢，你得先给我数，我再给你跑。那阿里呢就好一点，就阿里的智慧供应链呢和我的这个电商可以是打通的，就我已经有数了啊，这个我给你一个系统。就理论上讲呢，阿里可以放在下一个领域里面哈，就是我们讲的啊，就是所谓叫上帝视角啊，当然它也不完全，就是它上帝视角呢还缺东西啊，就是啊，它这个尤其是我们说这个淘宝和阿里巴巴还需要打通啊，阿里巴巴是这个供应链的前端啊，这个淘宝是供应链的后端，那这个整个能不能形成一个完整的一个啊，上帝视角啊，对整个的这个供应链能形成整体的这个了解，其实也是需要这个阿里巴巴做的事情啊，但是最起码它有机会啊，因为它有数啊。当然你如果要整合别人的数就更厉害了。所以第一阶段呢，这个就我们讲就是说单个企业啊，你如何去优化啊。那但是呢一般来说哈，就是当我们讲呢很多先进科技哈，原来有本书叫 IT 不再重要，就是先进科技特点是什么呢，就先用必然有优势啊，但是呢优势保持时间不长，就大家都用了以后呢优势就消失了。就是所以呢就是你要用的快用的早但是呢它不一定，就是除非你有特别独特的地方，或者你形成了滚雪球了雪球效应，我把用户都给积累到你那儿来了，要不然呢就是这个我只是升级啊，这升级自己的系统啊这不管用啊，因为别人也会升级啊，你升级了领先一点，别人升级了就追回去了啊，所以大家比较优势不存在了，那我这竞争力就缺失了啊。所以第一阶段呢自己的这个数字化呢大家都在做，但是不够啊，就是它只是一个必要条件，不充分啊。那第二阶段呢，就是这个找优势了啊，就是我们就叫做供应链的上帝视角啊。上帝视角呢，这个我们这个讲的呢，就是说，因为刚才讲过啊，这个供应链本身一个企业供应链已经很复杂了，那现在是多个企业形成一个供应链啊，是一个生态。那这个生态呢，就有一个平衡和协调，因为这生态里有 N 多的正反馈、负反馈啊，各种的正强化、负强化啊，这种呢，你就需要去动态调整啊，需要去动态适应啊。当然，我们都知道说啊，苹果在这里面做的是很好的哈啊，虽然这个苹果有时候也会说有缺芯问题，但是基本上这个它是问题最小的哈、啊。这个别人这边一缺芯，就恨不得这问题很大啊。这个就苹果的供应链管理，我觉得还是相对比较好的。那其实是因为什么？就是你对上下游的这个数据这掌控啊，就是我们讲啊，这个当然你也有一个技术支持啊，我们讲 Oracle 的这个供应链计划云，就是我能够甚至对供应链前端去给提供支持。但实际上呢，就是之前我们讲过，苹果做的最好的例子呢，就是这个它那个激光，现在的激光雷达了，当年叫激光点投影啊，就这个激光点投影刚出来的时候，就是Lumentum 对吧？但实际上呢，还有另一家，就是因为他 Lumentum 呢是跟他签了独家合作，但是他怕呢，如果独家合作不能供货怎么办啊？所以他的供应链也要掌控。但是呢，另一方面呢，他也会跟你合作研发，就是他和这个，因为你是第一个跟他合作，所以他和 Lumentum 合作研发了很多专利，甚至说大家一起研发的时候，有些专利都注册在这个苹果手里啊。就我跟你合作研发，那很多成果要归我啊，就为了加强掌控。但是确实跟你合作研发以后，你比竞争对手就强了，因为你技术进步了嘛，因为原来的这个激光点投影其实不是用在这个所以激光雷达 3D 建模上的，其实用在光通讯上的啊，是 2B 的生意，是苹果发现了这东西可以用在 3D 建模拿出来了，对吧？那么所以他和这个 Lumentum 就一起搞了很多的这个专利技术，大家共有一起来开发，但是他觉得这不行，这个万一这个供应不上怎么办？所以他要找另一家企业啊，这家企业呢没跟他签独家合作，甚至还没有时间量产，他先给这家企业钱，而且是我给你的钱啊，不是投资你，我给你钱啊，这个白给你钱让你建厂，为什么建厂呢？就是你的作为我的储备生产能力哈、啊，所以这个呢就是这个你看苹果的这个供应链安排，它要求非常非常强的掌控力，但是这种掌控力呢，对合作伙伴来说呢就很危险啊，就是说我们也都知道了哈、啊，以前很多的这个苹果合作伙伴啊，一旦调出合作伙伴名单就非常惨啊，就是你高度依赖苹果啊，就是你在他名单里面，这个你就收视率特别好，一掉出去就没了，对吧？成也萧何，败也萧何，对吧？那说明什么？就还是我们说这个啊，你看一个产业分析哈，这个但是最近我们录了一系列小课，贺老师以后把这些小课慢慢放出来，我们把这个一系列的这个我们底层逻辑都重新做了梳理哈，其中一个底层逻辑呢，就是说这个我们这个叫你的这个叫供应链提供的时候呢，不能只是就不叫供应链，就是这个叫产业板块啊，中国喜欢叫这个
股叫什么板块啊，什么什么概念股啊，概念股呢不能只讲概念哈，五 G 概念股好像这里面什么都好，但是概念股里只是说它在这产业里啊，在任何一个产业里呢啊，越有机会呢越是新兴替代落后，也就是说呢啊，越是死得多啊，这个赚钱的少，那你要找出这个产业里赚钱的来。所以我们讲呢，这我后面的年底时候或者明年初我专门给大家再讲一讲，就是相对更实战的，把我们以前讲的所有东西串在一起，如何去分析企业。因为我们讲了三个层次哈，一个层次是产业层，一个层次是企业层哈，一个层次是科技层哈，这三个层次我们都讲了很多方法论哈，怎么去做。但是呢很多人问的是，那我就看这一个企业我怎么分析啊，很多人呢还是习惯犯一什么错误呢，我就上来就对这企业进行分析了啊，包括我们前一阵啊嘲讽这个巴菲特说他不懂科技企业，为什么？巴菲特也是说我就分成好企业、坏企业和不好不坏企业，这么分析上来就错了，因为分析科技企业的入手不能从企业入手啊，分析科技企业注意哈，入手要从产业入手，要先找那个有变化的产业哈，新兴科技产业被技术推动的产业，然后第二个呢去分析这里面的推动性的技术是什么。然后再看这技术归属于哪个企业啊，这样的三步法，就是先看产业，再看技术，再看企业，最后落到企业上啊，就通过一系列分析说这个企业好，可以持有，可以投。那当然你这么分析就很坚定哈，你就投就好了。因为坦白讲，因为我们有一定超前性哈，所以我没有办法保证你投完了以后明儿涨啊，明儿可能还跌呢，因为大多数人他观念落后，对吧？所以那我能保证是两年之后基本上涨的概率非常大啊。所以呢，你要对这个理论吃透了，你就不需要天天问我说玉泉这个股票能不能涨，你已经懂了啊，这放心投吧，两年之后肯定涨，对吧？因为它背后有个逻辑啊，所以这是我们特别强调的。我们给大家讲的所有的分析课，其实都希望大家能够建立一个底层的强大的底层分析逻辑啊，这是最主要的哈。所以那我们讲就是说，在这个供应链这部分呢，也是一样啊，就是啊，你如果能够站得更系统、更全面，形成了一个强大的分析逻辑啊，然后呢，能够通过这分析逻辑呢，能够对供应链实现管控啊，这个包括比如像这个很多公司都在实现这种平台化的东西哈，啊，刚才说 Oracle， 现在包括像这个 Google 啊，都是一样，我来打通供应链啊，我做一个平台，供应链平台，各方你们都把数据积累到我这儿来。然后各方数据积累多了，我背后把它逻辑给它理顺，这样的那个内容这个数据就可以共享。数据共享能干嘛事儿？就是一个上帝视角，就是以前你只在你这个产业里是看不到的啊，我只在零配件这部分我就看不到成品，对吧？我在成品我看不到零配件，那现在不是啊，这整个一个完整的一个这个地图啊，创新地图，哎，我们就能够形成一个理解。那形成理解有什么用啊？形成理解以后呢，就可以输出你的供应链能力啊。所以我们说这里面其实一个很典型的呢，就是这个小米啊，就是其实小米真正优秀的是什么？小米真正优秀的是它供应链的能力输出啊，就非得去搞这个什么这个手机加 AIoT 啊，不知道这个脑子中什么邪了啊，因为它的真正优势是供应链。那么我们讲呢，所以就是说你小米就应该围绕供应链，就是因为我有一个强大的供应链管理啊，因为我现在有一个，我原来有一个手机啊，我强大供应链管理，现在我知道如何服用啊，因为服用也是学问的啊，对吧？这个不是所有的做手机的企业都知道怎么做电源的啊，是小米通过这么多年啊和数百家米家企业的磨合，成功的实现了供应链的服用啊，是可以说是中国最好的啊，所以这是小米的真正竞争优势。就是如果我给小米讲，不是这么讲啊，你们大家谁都竞争不过我，为什么呢？因为供应链服用，对吧？这个就我所有的供应链互相之间优势全学好了，所以你哪怕做一插座、做一耳机，你干不过我啊，对吧？这个这是它的优势，对吧？那么这个的核心是什么？就是说，当你能形成上帝视角的时候呢，你就一定要输出这个能力，对吧？你要不输出的话，你这个没有优势嘛，对吧？输出这个能力呢，当然一种就是所谓我们叫供应链服用啊，那另一种呢，当然就是所谓叫供应链管理啊，供应链的调控啊，就是我们讲小米啊，这个苹果就是这样，这个供应链的调控啊，尤其对制造的调控，那甚至到什么地步呢？甚至到这个对这个叫原材料的调控啊，我们都知道之前报道过哈，这个宁德时代哈还是抢了国内一家公司的截胡啊，出更高价截胡啊，收购了一个加拿大的铝业公司啊，为什么？因为这个锂业公司啊，未来锂一定是个稀缺资源啊。当然呢，有很多人有说法哈，我看有一个说法哈，说你看这个锂在全球这个整个地壳当中含量哈，这个0.00几哈，然后呢和比铁比差几十倍、几百倍，和什么铜比差多少倍，这个不说明问题，对吧？这个储量看吨数啊，而且还有另一个呢，看你的需求啊，有很多时候你的这个如果这个需求不大啊，这个你的供应少没什么关系啊，所以不看这个就是在地球当中的这个相对储量，那也就是说呢，锂呢其实尤其还有另一个价格是一个调控。
通杠杆，就是如果它价格贵了，你就用少嘛，你就有更大的这个动力去研发这个低锂的这个电池嘛，对吧？就是当然，如果你说钠电池这还早啊，还比较远，但是呢，这尽量少用锂啊，这件事呢是我觉得是不说符合摩尔定律，也慢慢会符合莱特定律的啊，就是一定会越来越少啊，包括钴啊都会越来 越少用啊。那么为什么？当然也是因为电动车大势已成哈，包括我看最近，当然咱们都已经听我讲过 N 多次了，大家都有形成共识了，但是在得到里面很多人还没听过咱们课，还在问呢哈，说氢能源怎么看啊，说玉成老师是不是觉得将来搭档组合，对吧，这个短距离用电，中距离用这个电加油，这个长距离用氢，对吧？我说那胡扯，对吧？这产业链要越来越简化，越来越优化，领导越来越复杂化的，哪个产业链是越做越复杂，对吧？那叫内卷了，对不对？那没不对的哈。所以就是说电动车大势已成哈，未来一定是纯电啊。那这个纯电呢，就积蓄了足够的势能啊，大量的研究者会跳入进来，使得纯电的这个研发越来越强，然后这个性能越来越好，就是它的这个优化过程正在加速啊，所以呢，未来呢，这个锂电池的这个能够它的潜力会被彻底发掘出来哈，这个未来的优势一定是有保障的。当然呢，这个能源呢，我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不是你也不买锂矿，是你买锂矿就够使哈，不是买了锂矿还不够使哈，所以不要担心这个新能源电池缺锂缺钴啊，不要担心啊，这个价钱会有浮动，这是肯定的，但是呢，长期肯定是市场经济主导之下，不会对电动车形成致命损害啊，这不是什么大问题啊，大家一定会理解啊。这个呢，那所以我们得到一个结论是什么呢？我们讲这是现在正在发生的哈，就是有一些例子哈，比如说其实阿里也还是不错啊，但是呢，阿里如何去总结出经验再输出啊，这个需要学习。那当然更优秀的企业呢，就是小米和这个苹果哈，苹果其实有很多报道了啊，小米呢，我觉得在供应链管理上呢，总结的就有点弱啊，这其实它非常大的一个优势自己没总结出来啊，大家呢也没法认啊，所以可惜了。那但是未来呢，就是如果尤其是我们讲，因为复杂的产业生态基本都在中国啊，这个中国呢就有更多的机会哈，比国外企业有更多的机会把整个产业链全部生态化，然后呢形成一个这个叫上帝视角啊，就是你可能用的是这个微软的这个软件哈，这 Dynamics 365，但是呢你是干这个刚才讲那个 Google 那个活啊，你是积累数据的啊，所以理论上讲 Google 那事儿呢中国我已经看到零售业有人在干了啊，就是传统零售业有人在干，未来会有越来越多的人干 Google 这活啊，就是会有一批企业起来，我就搭一平台，把产业链各方数据积累到平台上，一打通，那这种时候呢形成上帝视角，那就很多企业呢可以因此受益啊，整体的效率也会提升，那甚至呢打通的这个平台企业呢就成了龙头啊，所以产业链这个国内叫链主啊，链主应该就是这样的，对吧？就是你凭什么是链主，对不对？你上帝视角，你能够调配，你能控制，你能优化啊，你就有话语权，你就是链主，对吧？所以这个你看 Google 已经做了哈，国内想做呢跟 Google 学习一下可以哈，而且呢这个理论上讲呢数据都在中国， Google 基本上在中国做不了啊，所以我们讲这件事呢是中国应该拿下来的啊。那么第三部分呢，就是我们讲叫这个服务型的供应链啊，这个呢就比较新啊，就是现在呢这个例子还比较少，但是呢如果你跟我一样呢这个了解未来发展趋势，你就知道这件事一定发生，而且呢这个早了解早受益啊，因为你可以早布局，对吧？当然呢企业早布局呢，投资人看着这个有企业布局的早呢就可以去投它，就说明这是好企业，对吧？那什么叫服务呢？就是我们原来说这个话哈，就是把这个产品要固化到这个服务里啊，然后呢尤其是呢这个今天的供应链，其实因为它是这个叫产品导向的啊，产品导向的供应链呢它其实往往拼价格，对吧？但是呢未来的供应链呢是服务导向的供应链，服务导向供应链呢拼的是服务水平啊，拼的是服务如何个性化，服务如何差异化啊，服务如何这个更贴心，让用户更满意啊，这是服务的宗旨啊，就是我们原来讲过哈，这个我们要的是墙上那个洞，而不是这个钻洞那个电钻啊，但是实际上我们以前就为了要一洞买了太多电钻了，而且用一次就不用了，这件事儿这产品规模化时代的这个弊病啊，在了服务规模化时代都不应该有啊，就我甚至都不是要一个洞啊，只要直接把画挂上去，对吧？因为我这个墙上打洞就为了挂画啊，你帮我把画挂上去未必需要在墙上打洞，粘一下也行，对吧？管什么方案呢，就到最后你买就客户满意啊，这画挂得很美而且不会掉就完了，对吧？你这个如果打洞更好就打洞，如果粘墙上更好就粘墙上，你是这个个性化提供的服务啊，所以这是它的核心啊，就是我要的是服务，我要的是满足需求，而不要跟我讲什么产品，对吧？我们讲过了，你说这个产品这坏了归谁，对吧？我买的明明是服务，你给我一个破产品，对吧？是不对。
那么，当然呢，这个服务规模化，我们一直在喊这个例子哈，就最典型的，就是未来叫 RaaS 啊，叫 Robotic as a Service 啊，就机器人将来就会做服务提供商啊。那现在是 Human as a Service， 对吧？都是用人来做递送的，所以这个叫内卷哈，这个美团小哥哈，这个京东小哥等等等等。那这些小哥说实话，未来就很麻烦啊，因为你再内卷，它就是个早晚问题哈。你就跟过去这个。汽车替代马车似的，一开始时候呢，汽车替代马车还不容易，因为马车它这个赶马车的人他习惯了，知道怎么控制啊。但是你开汽车，你没习惯的时候就不知道怎么开，对吧？我不记得是不是给大家讲过这个哈。我们有一年去这个黄石公园去度假哈，跟我们家，在这黄石公园的这个有一个门忘了是西门还是哪个门，门外面有一个这个美国的交通博物馆哈，交通博物馆我们去看呢，它里面有一个这个循环播放的一个视频，讲这个。100多年以前汽车刚刚兴起的时候啊，说那时候大家不敢这个买车不敢开车的主要原因是老出事儿啊，就经常刹车坏了就一下把别人东西撞了，就是你买得起车赔不起别人的东西，你把人家房子给撞了你也赔人房子，对吧？你所以你想想看当时的难度在哪，对吧？当时这个我有，你想想看，其实当汽车刚出来的时候，我们这社会上一定有更多的熟练的马车这个赶马的人，而缺乏熟练的开车的司机，对吧？但是这是个历史趋势，不可阻挡，对吧？那你今天那不用问了，那谁还除非是一个礼仪性的，要不然谁还用马车呀、啊，对不对？那这个机器人也是一样，就是短期呢，当然你发现说机器人和人比差很远哈、啊，人这个外卖都好啊，但是长期看呢，它一定是机器人，对吧？这一定不是人啊，这个包括呢，我们这之前哈、啊，我们投的这个 Hanson Robotics， 对吧？这个很多人都有这疑问，说你这 Hanson Robotics 就是一个美女机器人，这美女机器人你就把它捧成明星。啊，对吧？我们都知道他是明星，对吧？这个全球有这个多少亿次的点击量，然后又和一堆影视演员有个合作，还有什么沙特公民身份的中国的什么什么“一带一路”大使、代言大使等等等等。但是，对吧？您就这一个，对吧？您就是一个再牛的明星，你一年赚几个亿，你和一个企业比，这个收入利润规模它不相称，对吧？所以它是不对的。那所以很多人说你这个企业就是赔本赚吆喝，但其实不是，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就是未来的服务机器人，对吧？我们都知道服务机器人有两类啊，一类是虚拟的，像 Meta Human 啊，这个我直接在屏幕上就跟你互动了。当然，另一类是真实的，这个更好了，我直接跟你互动，对吧？那而且呢，这个服务机器人替代人呢，我们讲两种，还有一种叫职业替代，一种叫职业增强啊。就我们讲啊，最典型的这个职业增强就是这个特斯拉的卡车司机啊，一个卡车司机开三台车啊。最典型的这个职业替代呢，其实就是这个云计机器人哈，他得把这个酒店里面往楼上送东西那个人给替代掉了，完整替代掉了。但实际上呢，我们这个 Hanson Robotics 想替代谁呢？就想替代这个做服务的这些人啊，比如说企业门口做销售的啊，这个我们这个见过这个国内这个服装连锁企业啊，他们说基本上在全国各地开了上千家店啊，基本上每天要有每个店门口要有一个人在那吆喝，拿着件衣服吆喝啊，这家衣服特别好，才100块，赶紧来买吧，对吧？他就不吆喝，别人不进来，对吧？但这事儿呢，人干肯定不如机器干。你现在呢，人干肯定比机器干强很多，但是别忘了呢，机器人它符合摩尔定律啊，它可以不断优化，而且呢，机器人有人工智能，它可以自己不断进化，数据训练的不断进化。但是人呢，就是它了，对吧？人没办法进化了，人的进化太缓慢了，对吧？那所以你现在肯定是不如人的啊，但是长期看呢，一定是会超过人的。而且我认为呢，这时间一定不会很长啊，2-3年，这个服务机器人水平就会超过人。那剩下问题就谁是这个服务机器人提供商？那迄今为止，服务机器人提供你云与一互动，这个很容易，对吧？你用这个这个科大讯飞的，或者你用这个包括小爱机器人的，包括这个百度的，包括这个搜狗的都有，对吧？但是呢，你这个人的互动更主要是表情啊，这个表情互动这部分呢，那你这个就要么就 Meta Human 是纯虚拟，要么你就要一个真实的人啊跟人互动，那就这个全世界只有这一款，就是 Hanson Robotic， 因为它能做出好多种这个表情来，特别复杂的人类表情。所以它的真正优势在哪儿？就是我是一个可以规模化的实体的服务体系啊，比如说麦当劳、肯德基门口啊，将来都会有人啊，就是虚拟人啊，长得一模一样，在这儿给你促销啊，我详细不展开讲了，对吧？那或者说这个我们讲这个、还有一个大目标哈、叫职业替代，替代谁呢？就职业替代公司。
司前台。你说公司前台有什么技能啊？就是接个邮件啊，这个签发个什么东西，然后呢这个包括如果外面有人找哈、啊，这转接一下电话、啊、这些技能基本上你训练一下 Sophia 就我们的这个 Hands Robotic 美女机器人都能干啊。一旦他能干一个人的事儿啊，你就可以把它复制无数个，因为它是机器，对吧？机器特点是可以无限复制，而且呢这个机器背后呢它是这个人工智能系统，它可以不断优化啊，这个复制成无数个啊，最后呢这个可能这个各公司的前台都用机器替代。原因很简单，因为前台没未来，对吧？这个各公司都有上升途径，你是管理线的还是技术线的，那你说这个前台是什么线的，对吧？什么线都不是，对吧？因为别人都在里面办公室，你在外面，所以没人愿意当前台，那这些活儿就要被机器干掉啊，替代掉。所以之前我们也讲过哈，这个比如说这个掏下水道啊，这事儿就应该机器人干，凡是人不爱干的事儿就应该机器人干啊。我觉得前台上很多人不爱干啊，那就应该机器人去干啊。所以这是这个我们讲这个服务机器人。那这个客他需要什么？就我们讲为什么在供应链这块讲，因为他需要后面的这个服务提供能力，就我不光是一个硬件提供能力，对吧？我有一个服务提供能力啊，就是说我软硬件要整合，甚至呢服务提供呢有时候还要和内容结合起来，就是因为我本地内容不一样啊，我要这个机器人在，甚至说比如我这个美国的这个迎宾机器人和这包括前台机器人和中国的前台机器人，你文化不同，你说的话也不一样，你的手势也不一样，你表情甚至都不一样，对吧？那这种是什么？这个原来是不考虑在里面，这个是硬件，对吧？这个是硬件管不着的，硬件是一致的，但是现在你都要考虑哈，硬件可能是差不多的，但是我要到这个国家根据特异性的情况去看我能不能把这个硬件装到服务里，最后能够提供服务出去，因为能够批量的提供服务的才是未来的胜出的企业，对吧？所以它是这么个逻辑。那所以呢你又看到说我们就强调说这个 TCL 对吧，那它原来优势在哪儿？就很多时候当然这种事儿很常见，就很多企业都是当年因为有一个优势或者是做对了一件事儿哈，就业务就涨起来了，但是呢业务涨起来以后把当年的优势给忘了哈。这原来我这个曾经好多年以前哈，十几二年以前了，翻译过一本书叫合作竞争，叫 Competition， 就 Cooperation 和 Competition 这两个词合起来叫 Competition， 叫合作竞争。那里面举一个例子很精彩哈，就美国有个这个航空公司叫西南航空。那西南航空呢，这个它一开始呢就是一个廉价航空啊，卖票卖不动啊，因为那便宜啊，服务不够好啊，对吧？这个别人不爱买。那后来呢他发现说我反正卖票卖不动，然后我的每个飞机都不满，那这种时候我为什么还要这个每个飞机都带着，因为它空座位，我还要带着空座位干嘛？我每个飞机不满我把空座位摘了，我是因为座位在天上飞它耗油啊，我把空座位摘了，对吧？我少坐点人，坐宽点，那反正坐不满嘛，对吧？所以呢他就推出一个叫做舒适舱，我们都知道有经济舱有商务舱，对吧？那所以就舒适舱呢就我比经济舱要宽一点，因为我不是摘了好几排座位嘛，所以每个人间隔呢比经济舱宽一点，但我依然是经济舱啊，我不是商务舱。因为很多美国的这个企业它这个规定说这个员工去出差说你只能飞经济舱不能飞商务舱，但是这个舒适舱呢比经济舱舒服一点，它还算经济舱范畴啊，稍微贵一点点，那很多人就飞这个了，说我比飞经济舱强啊。所以呢这个大家都觉得舒适舱很好，那很快呢舒适舱就爆满了，对吧？因为你想的都舒服呀，是人人都订，舒适舱就满了。舒适舱满了以后呢，西南航空的这个老板觉得，哎呀你看我们原来是这个不够坐，所以我把椅子摘掉了，现在每天都满，我应该把椅子加回去，这样我还能再多带几个客人啊，对吧？你看你想想看是不是他已经把初心就忘掉。那幸亏什么呢？幸亏西南航空的这些员工们啊，这些乘务员们，他们知道问题在哪儿，就因为人家为什么来买你，为什么你爆满，是因为你这坐着舒服，你一旦把这椅子回填回去坐着不舒服，你就丧失优势了。所以呢他们坚决拒绝这个回填座椅，所以西南有一段时间经营的非常好啊，就是这是个例子。所以我这用的例子呢就是说像这个 TCL 就是现在是很典型哈、啊、这个我们讲他以前为什么在美国站住脚，这当然是价格是个很重要的地方哈，但是我们还是讲叫这个必要不充分啊。另外一个很重要就是他最早和 Roku 合作的，对吧？这个 Roku 当时也想和这个电视机厂绑的，没人理他，和这个 TCL 先绑了啊，结果呢双赢啊。但是呢这东西中国人当然互相学最快了，对吧？那所以 TCL 现在也绑 Roku 啊，我们讲的不光绑 Roku 绑好多呢，对吧？那这种时候你会发现说啊，那你 TCL 干嘛？TCL 发现说，哦，原来没差异的，还是打价格战去吧。那你看他做这事儿是不是和西南航空很像，对吧？因为你没差异，你应该继续去挖掘内容差异啊，因为你的差异在服务上。当然我们讲电视服务的特点就是和内容整合的，对吧？啊，我们说未来这都是串的哈，就是说，所以为什么我们每周都讲内容，这些内容
希望你串起来融会贯通的。你记不记得我们讲未来的这个内容的这个趋势，记不记得，对吧？一个叫内容制作，一个叫社交，一个叫游戏，这三者是合体的啊。所以呢未来啊，你的电视机就一定有社交能力，有游戏能力，有内容制作能力，而且游戏能力呢要和这个叫 Oculus Quest 2这样的VR 甚至 AR 设备打通啊。因为很多时候你在 VR 里玩的精彩呢，别人特别想看啊，那不知道看不了，那你的 VR 东西如何能呈现在电视上，一个人在 VR 里打，另外一个人看电视啊，这个大家就可以分享啊。所以这些呢都是需要打通的，那这些我们叫 Cloud Ready 啊，是你这个能力叫做内容提供能力，或者叫服务提供能力。因为未来的服务是内容加社交加这个游戏啊，你要把这个打通啊。可惜啊，这个中国的我不说了啊，这个不单批评谁哈，都这样啊。中国的家电企业还是三板斧啊，降价降价降价啊，还是不去讲 Cloud Ready， 还是不去讲和内容深度绑定啊，和这个游戏深度绑定啊。我就觉得奇怪了，你说这些游戏厂家干嘛不跟 Roblox 绑定呢？你看我们讲了这么多年了，不是那么多年哈，这么多次了， Roblox 一定是未来，一定是未来，一定是未来。你为什么不跟 Roblox 绑定呢？对不对？如果你跟 Roblox 绑定，你们家小孩乐死了，对不对？所以这东西叫观念问题，对吧？很多时候，我们之前讲的为什么这个00后哈、在 Roblox 上可以挣大钱，人家观念领先。虽然我的技能还相对稚嫩，但是我的观念更超前啊，因为社会观念是不断的向前推进的啊。老人要担心的就是你观念被淘汰啊，观念太落后了。我们每个人都是这样，不断的敲警钟，我的观念是不是落后了啊？是不是会被淘汰，对吧？所以你看，这个就我们讲，就是未来啊，这个你包括这个构建产品啊，包括构建服务，你这思路是不一样的。这个我当然瞎许诺，这个有时候许诺没完全做到啊。但是这个内容是我明年一定会讲，就是所谓叫这个服务导向的这个所谓叫业务设计啊，以前都是产品导向的业务设计，因为产品规模化时代，未来是服务规模化时代，服务导向业务设计，这特别特别重要，因为很多思路是不一样的啊。之前我曾经讲过一些哈、就是所谓叫大产品那个完整产品的概念啊，那就把服务包进去了啊。但是呢我们现在应该换方向，都不叫完整产品了，就是个服务，对吧？服务主导啊，所以那有很多很多的变化啊，所以需要我们在观念上啊不断的去更新啊。那当然呢，这个另外呢我们就讲说这个云计也是一样哈、就是这个我怎么叫服务导向呢就是我不是这个卖这个机器人啊，卖机器人它这个你想想看，这个像云计这样机器人公司，你开拓了一个市场，就中国大家都能猜都猜得到，你好不容易进了一个酒店，一定有竞争对手来啊，说你这个一个月3000是吧，我一月2000行不行？那所以云计苦不堪言，哎，为什么？别人就是低价竞争，为什么呢？因为光脚的不怕穿鞋的啊！你已经进去了，你一个月3000，我是一个月2000，这个我把你3000抹掉了，我自己净增2000，所以我一定干啊！所以中国的低价竞争啊，就死活刹不住。那这个后来的我们跟云计讨论说，那这个核心是什么？核心是云这个人家客户买的不是个机器人，你说这酒店要个机器人干嘛？人家买的是持续服务能力啊！这个什么叫持续服务能力？就是你不间断的给我提供服务。为什么呢？如果是一个太低端的机器人，尤其你又没有云上联网，又没有监控系统，又没有很强的这个维修服务支持体系，看似很便宜，但是它别过俩月坏了啊！一坏呢，我要给你维修呢，或者给你换机器人呢，又拖仨月，对吧？那我这个里外里我其实是赔死了。看似好像很便宜，但是实际上这设备堆在那成一堆废铜烂铁了。但大家想一想，你自己身边有多少电子产品最后变成废铜烂铁的？对吧？反正我自己是多的是啊，我们家的什么什么吸尘器啊、扫地机啊，经常A 桩坏了，你说怎么办？对吧？不知道。但是未来都要服务规模化，都变成服务啊。这坏了啊，我跟厂家一联系，你给我换啊？为什么？因为我要的是持续服务提供能力。所以我们讲呢，叫服务总时间，叫持续服务提供能力啊。所以呢，云计现在就很清晰，就我跟客户讲的不是我这个一月卖3000，你一月卖2000，好像我很贵啊，租3000租2000啊，好像我很贵，而是说呢，我年度持续服务总成本啊，就我实际上持续服务成本比你低，因为我能够保证这个不掉链子啊，这个不造成额外损失，不造成投诉，这都是钱啊，对吧？你看似好像一个设备很便宜，过两天别人投诉了，那不是成本嘛？而且客户这个形象影响，这品牌形象影响，那成本更高，对吧？所以呢，我们叫总成本，叫年度服务总成本，而且年度计的啊，因为我是按服务来啊。你这么一算啊，云计优势就来了。为什么？我保障系统做得好，而且呢啊，他看过别的服务机器人经常坏啊，服务机器人确实容易坏，对吧？哎、啊，那这优势就出来了。所以你看，未来就是从服务角度去建立优势啊，这个是未来。那所以呢，这个我们总结一下呢，就是说这个未来啊，这个供应链的三个层次的
这个机会啊。第一个层次是已经发生的，就是对现有供应链的数字化升级啊，强调的是稳定、可知和便宜啊，就是自己的数字化升级啊，掌控力更强。第二个呢，对供应链的这个优化能力啊，形成全这个所谓叫这个上帝视角啊，形成这个对供应链的更强大的综合管理能力，而且能够输出这个综合管理优势啊，这是会诞生一大批优秀企业啊。第三个呢，更未来啊，就是以这个服务为核心的供应链转型啊，我的供应链的核心呢不是产品而是服务啊，这个呢我认为哈，第二第三尤其是第三啊，对中国特别重要啊。你第二个有了，就是我能形成全球供应链的掌控能力，你就有了信用。你跟任何一个国外企业谈说你不用什么后备供应链系统，你用我就完了，因为全球供应链我能掌控，对吧，你不用后备。那第三个更厉害，就是因为我们以前啊，这个所谓叫生产规模化的时代呢，你卖东西的概念其实和这个渠道和销售很弱的关系很弱，我把我的产品卖给你了，你就是要个折扣啊，你的关心就是价格如何便宜，然后我再拿去卖跟你没关系了，对吧，我把你价格尽量打得低，我卖的尽量高，中间对吧，中间商赚差价，这就是我的收入啊，我的利润，对吧，那他就那这个对企业来讲很不利在哪儿，那我一定玩命降你价。但是现在呢，是说我如果能够整个用整个系统支持你，使得你能够给客户提供持续服务，那咱俩就是个共生关系哈。就是说，像就我们讲说，云计为什么是啊未来产业升级转型的一个优秀的示范企业，就是它就在很多地方形成了共生关系。比如说，甚至在这个疫情期间啊，武汉封城，他们依然用寄的办法啊，寄了很多机器人到这个云计机器人到这个酒店，因为越封城越需要机器人送货呀，人不能送了嘛，那越需要机器人送货。但是你寄过去，我这本地服务怎么解决啊？就我远程，我首先我寄过去是联网的，所有的数据可监控，然后呢我远程培训当地人，当地的学生啊，可以还赚份外快，然后呢他去帮我把这个系统给架上，然后如果服务没问题那就持续跑着，服务有问题呢我后台就看见了，立刻通知当地的维修人员第一时间赶到啊，该换换该修修啊，所以保证我的年度服务总时间是够的啊，服务水平是很高的。所以你看这种时候呢，你这个地方的这个合作伙伴，它不是一个分销商。我们之前讲过为什么这个现在这个汽车厂这个转电动车玩不转啊，就 4S 店它是一个纯分销，而且它希望你尽可能坏，尽可能给你维修，对吧，就赚老百姓的这个维修钱。那这个不是，这个是我尽可能让你不坏啊，但是呢我确实有人在本地帮你解决维修问题，而且我在远程可以监控，那形成了一个一体化的一个系统啊，所以这个是未来。那所以但说这个例子呢，你就可以，当然这种例子现在看起来不多，但是未来会越来越多啊。那这个包括我们刚才讲 Hunter Robotics 也在往这走，那未来呢你会发现说呢，这样的例子呢就是整个产业发展的趋势。因为呢到那时候你会发现说，中国光有硬件制造能力不够了，你还要去研究啊美洲需要什么样的服务，欧洲需要什么样的服务，非洲需要什么样的服务，我的这个产品如何能够个性化的把服务提供出去啊，你如果一旦能提供出去呢，那本地合作伙伴必然是跟你合作紧密的啊，所以这个呢就是未来，对吧。所以这个简单说啊，这个供应链是特别容易忽视的一块，但实际上呢里面很有学问啊，学问呢分三个层次，我们一般人呢往往理解的第一个层次数字化升级，但是那个是比较浅啊，第二个呢要往上走才有可能形成竞争优势，叫这个上帝视角啊，第三个更厉害啊，你要把自己做服务规模化，你就成了领先未来的这个科技企业啊。然后这个今天实在不好意思，我这个实在是头晕脑胀，跟重感冒一样啊，所以我今天讲少点啊，这个然后我如果缓过来，我争取再给大家补啊。这个前一阵贺老师也在说什么时候我们要弄个问答马拉松了，因为好久没回答大家问题了，我们等我缓过来我们跟大家再交流，好吧。那今天就先到这儿，好吧，我们下周见啊，拜拜。当然顺便说，下周我们就进入到应用阶段了啊，就是各个领域的服务规模化啊，到最后我们的全年十个课题的总结就是这是一个服务规模化时代，呵呵，所以你就知道这个。当然从这个一个理论要去指导到具体实践，我们要就是从理论到实践，从实践到理论，不断的循环往复，最后你就理论和实践结合起来了，你就能更前瞻了，而且你看一些具体事例就可以抽象出理论啊，就可以站得更高啊，这是我们希望要培养的，就是一定是一些前瞻性的产业人才，从产业从科技从这个企业角度去能够做综合判断，做前瞻性判断的这些人才，我觉得这样我们才能真正推动科技产业发展，好吧。再次感谢大家啊，感恩节愉快啊，这个虽然中国没有吃火鸡的习惯，但是这个感恩的心还是应该有的哈，非常非常感恩大家，我们一路同行啊，谢谢。